今天集体给大家讲解给牡丹花的技法啊，花蕊的点法。有许多朋友的花蕊点的很仔细，有些花上也是很仔细，我不赞成那样。花蕊要点的稍微的不要那么认真，稍微仔细就行了啊。这样就可以了啊。花大多点的，花小啊，不要点那么大。好，那就可以了啊。这个也垫一下子啊，好，完，你把它的胸蕊，你把刺蕊垫上啊。蓝色花我们不能用花青或者三青或者是三绿来点，那样颜色切不出来，我们可以挑一些颜色吧啊。我们镜头近一些啊，垫在它的中间都行啊。这样子很醒目就行了啊。中国话讲究点点面，这是点。好，好，蓝色花点上，黄色的胸蕊，红色的刺蕊，就变得很精神了。哎，那么丑呢？好，没问。好，下面我们。把这幅画的叶子勾上啊，好，我们先勾出的用叶子勾一下它的虚叶子或者嫩叶子啊，看怎么勾的。哎，勾一下子啊。勾的时候要凑勾。好，下面我们叶子七八成干的时候，我们挑浓墨啊，把它的这样勾，就这样勾就行啊。很简练的勾也行啊。看，竹筋再勾也行啊。往这来勾，不怕两边叶子勾成一片叶子也可以啊。勾的时候尽量自然一些，不要那么拘谨。
像写我们写书法草书一样，哎，草勾就行了啊。你看，主要是那个浓眉把这个淡色破一下。好，这样，这样，哎，因为我们看到的叶片很多，尤其我们离得远一些，根本很难看到这个上面的叶筋啊。那所以我们勾的时候，有的地方清楚一些，有的地方模糊一些，这样勾出来反而自然啊，就画出叶子的各种形态啊。好，这个画面上就要变得很和谐，很淡雅。我们基本这幅画完成了。好，虽然是个小品，很小，但是很生动。我们可以在上面添些货物，蜜蜂蝴蝶都行啊。我们审视一下的画面。好，在这前方画两只蜜蜂吧。好，蜜蜂就行了啊。妈，可以了啊，点缀物嘛，不必画那么仔细和清楚。好，下面我们把这幅画的题款贴上，这画就完成了啊。我们可以贴在这边啊。印章加上，好，这就是基本作画步骤啊。虽然画的很简单很草率，就主要向大家简单的说明整个一幅画是怎样完成的啊。怎样从画头画额画细枝干是怎样完成的啊。好，谢谢大家。